但是图呢就有点难画啊。来，我们先假设这是3个高度，3的高度在这里。一开始呢，我在 A 点的位置，一开始我在 A 点位置，我去测量，测量的时候他说测出来几度角？45度角。好，这个位置拉出来。 这个角度是45度角。接下来，他说我要沿着三角15度的地方，15度，这个画得太小了哈，把它画大一点。图形整个再重画一遍哈，好，画得清楚一点。一开始这里是45度角。 A 点位置测出来，这是3的高度。接下来沿着15度角来，我 A 点大概在这里，我刚测出来两者是45度。那现在我要走的路是从15度角出去，所以这边我要切15度角出来。这个位置我要切15度角出来，这个角度是15度。好，到达 B 点哈，把它拉出来一点。好，到达 B 点的位置。 这个 D 点是 B 点，再测一次仰角。那测仰角的话，一定要有水平线过来，再测一个仰角出来。题目告诉我这个仰角几度角？叫做几度？题目里面几度？60。OK， 好，这个是60度。好，问你3个高度是多少？那它只有告诉我 A、B 的长度多少？从 A 走到 B 走了多远？100什么？100公尺。好，所以走了100公尺。 好，那只有给我这个条件，还有这个角度，给个角度，3个角度，给我这3个角度，那问你3个高度多少？所以从这边你会发现，我如果要找3个高度的话，我该怎么办？我想哈，我知道这里是15，我要从15里面把这一段找出来。那 A、B 这样的啊 ，C、猪、E。好，我们来观察一下，图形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要找 C 的长度，那应该等于多少？思考看应该怎么算一下哈。 我们把也可以知道的角度找一下哈，这是30，所以这个小角度几度？这是15，所以这小几度？30吧。这是30，这是60。那这个角度可不可以知道？这个角度可不可以知道？这是15度，这是90吧？这里是90，那这个角度几度？四边形内角几度？360，所以90、90、180，这是15，所以这是多少？ 165，好，我们可以这样子写哈，角 A、B 猪等于165度，这65度，这是60度，所以我可以知道角 A、B、E 等于几度？165加60，25的话这边几度？一个圆刚好是360嘛，25的话另外一个应该是135度，所以 AB 是135度。 那135的话，这是30，所以这个角 A， 角 A 有在哪？这个角，我要找哪一个角 ？A、E、B 了哈，我找 A、E、B， 先找角 A、E、B， 这个角度几度？30、135，所以这个角度165。 对哈，30、160、15度，对不对？好，这是15度，这个没有用呢。好像不需要找这个角度吧？这个角度是15度，好要，因为我要找到这个 AB 的边。好，所以如果在这个三角形 ABE 里面呢，好，现在来看啊，你现在看一板正压，李文成不要睡着了哈，李文成。 我们把这个角度，每一个角度都找出来了，这90度都找出来了。所以，因为我只有知道这个边，所以我想办法从这个边推出来这个大的 C 的长度。那从这里去观察说，我们应该找哪些值出来？我现在 C 是这个大的 AC 的三角形里面，所以它是垂直的。因此，我如果把这一边找出来，这个边也可以找出来，那这个边也可以找出来的话，那我就用 B 4就可以算了。可是目前我知道了，这个长度只有在 AB 这个三角形里面。 所以我们就观察一下 ，AB 它对的角度是这个是15度，然后我要找这个长度好了，这个长度是几度呢？
这个长度是 A 的话对应的角度是135度，所以我利用正弦定理，这个题目不好算了哈，我利用正弦定理，在三角形 ABE 当中 ，A1 的长度。A1 的长度比上这个角度是 sin 几度角？135度，比上 sin 的135度，就等于 AB 的长度是，等一下再带进去哈 ，AB， 然后 AB 的话比上是谁 ？AEB 的话算的是15度，所以比上 sin 的15度，所以我 A1 的长度就可以算了哦。好，它呢 AB 是100去除以 sin 的15度角，sin 15度角，题目有没有给你条件？4/4根号6减根号2，所以是4/4根号6减根号2，再乘以 sin 的135度，因为移项过来45度哈，就2/4根号2。好，所以这边你算出来 A 的长度应该多少？应该多少 ？A 的长度算出来。来，会不会算？算一下哈，这个地方是要取导数。取导数的话会变成根号6减2根号2/400，所以它会等于根号6减根号2/400。100除以4/4根号减2就等于100乘以根号6减根号4。好，那这个根号6减根号2的话要有理化，所以分子分母同乘根号6加根号2，根号6加根号2。好，最后再乘一个2/4根号2。好，所以接下来等于多少呢？根号6加根号2，根号减根号2，6减2等于多少？4，所以这个约掉剩下，剩下100没错哈。好，那这个2跟这个100约掉剩下多少？50，所以得到50乘以根号乘以根号2，根号12，根号12的话可以写成2根号3，再加上2，所以我把2提出来就可以得到100乘以根号3加1。好，我找出 A 的长度了，可是这样还不够吧？找出 A 之后，我还要找谁？A1，不过 C 3号可以走的，为什么呢？A1 是什么边 ？A 是什么边？斜边是三角形 AC 的斜边，三角形 ACD 当中 ，AC 里面 A1 是斜边，然后我要的角 EAC 等于几度角？45度角。有没有发现？这是大的三角形里面 ，A1 是斜边，然后这个角度是45度角，所以我知道。AC 是一个等腰直角三角形，45度比上几度角？90度，所以它的边长应该是1比1比根号几？根号2，所以斜边是100乘以根号3加1的话，那我的量弧应该是把斜边除以几就好？除以根号2就好，懂这意思吧？或者是你可以把它想成我的 C1 的长度，它就等于我的 A1 的长度。去乘以 sin 的45度，好，这是我们之前在讲定义的时候，斜边是 r， 离边是 s， 对边是 y， 所以对边是 y 的话，它可以写成 r 乘以 sin 西塔，所以这边我可以得到100乘以根号3加1，再乘以45度角的话是2/根号2，所以最后的答案等于多少？50乘以根号6加根号2。最后得到我要的答案哈，50乘以根号6加根号2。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哈，第一个画图形出来麻烦，因为你要把图形画出来会比较花时间。那第二个图形画完之后，你要去解题的过程里面，每一个小角度你可能要去想办法去找。那因为我们只知道 AB 的长度，所以我们去观察 ABE 那个三角形面，我发现3个角度都可以找到。那 A1 刚好是我整个大三角形的斜边，所以我去找 A1 的长度。那这一类问题在解的时候，
其实我们大部分都是把图形画出来之后，才会思考说怎么样的方式去解我要的答案。好，那这个地方可能比较不好了解哈，各位花个时间哈，把它写一下，然后再自己慢慢推看哈。